每日经济新闻报道，2020年7月31日，深交所向暴风集团发出关注函，针对2020年7月30日，有媒体报道车拟公司董事长兼总经理冯鑫因涉嫌对非国家工作人员行贿罪被提起公诉等情况，深交所提出包括你公司是否知悉该事项，如是，请说明知悉该事项的具体时间以及是否及时履行信息披露义务。此外，深交所提出，冯鑫涉嫌对非国家工作人员行贿罪是否与公司有关？如是，请说明具体情况以及对公司的影响。请公司就相关问题涉及的相关事项及时履行信息披露义务，并在2020年8月3日前将有关说明材料报送我部。